與其係咁嘥咗佢咯，不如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咪仲好。點解講嘅你都唔明？埋單，我要翻工。行啊，又趕住翻工。莫煩惱別人的意圖，10來20歲怎麼知道？凡事未見好，你便想哭訴，你想倒向誰懷抱？在年少為何多苦惱？為情為愛為前途，如在夢中，又似在半醒，想到人生漸糊塗，最後看清楚，但感覺激怒，到處炸藥埋伏，慶幸你脫身。自此小心走路，不知不覺人漸老。莫煩惱，讓年輕的你自來自往，自創自豪。隨着夢想，用努力去爭，終有日爭得到。莫煩惱別人的意圖，10來20歲怎麼知道？凡事未見好，你便想哭訴，你